今天给他找一个家长，他最擅长的是跟人悄悄私语，不是窃窃私语。但是你看着他挺甜的吧，他又有点燥，他那个牙现在好痒痒啊，就哪地方都要咬2颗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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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我抓到你现行了吧？你是不是觉得你好看，你就可以为所欲为？你这都要往里面供啊！我们是一只矮脚脚的乳白菜苔，它的这个脸板就是米努特脸板，嘴套好大哟，这样看你。我们小伙伴都说它超乖的，就是你看它长这样一张脸，它拉个屎你都觉得它是香的。